视电影女主角奖及男配角奖的安心亚，还有喜翔大哥来咯。安心亚在剧中挑战饰演一个从越南远嫁来台的外配，不仅要学越南语，还要练这个布袋戏的操偶。剧中展现出来的认真态度跟演技让评审为之一亮，而出道已经45年的喜翔大哥在戏里完美诠释老夫少妻之间的情感纠结，这一次再度入围我们的金钟奖，祝福两位今天都可以顺利敲钟哦。身旁就是美丽的安心亚还有喜翔大哥，欢迎两位。安心亚，今天这个是透视吗？还是若隐若现？要不要介绍一下今天的服装呢？转一圈哦，喜翔大哥说转一圈给大家看看。哦，辣妹身材好好哦，所以今天这个战袍是有备而来吗？就是想喜欢这种比较复古一点有蕾丝的风格，对，然后喜欢这种若隐若现的感觉，所以今天就选择这样的礼服。那我现在要先把手中的这一个不晓得心雅熟不熟悉的布偶送到你的手中，因为剧中有操偶的桥段，对不对？对，而且剧中很辛苦，刚刚说到要练越南语嘛，今天你可以边使用这个掌中戏边分享入围心得吗？对，非常开心今天可以入围，然后可以来参加这个盛会，然后可以跟喜翔大哥一起走红毯，很开心。哎，那喜翔大哥有没有什么话要跟安心亚说的呢？祝得奖，真的要得奖，他真的太辛苦了，得奖。你看喜翔大哥非常有演艺圈大哥的风范，对，成功不必在我，对不对？把祝福都给了心亚，祝福二位，希望我也祝福喜翔大哥得奖。好，恭喜两位，恭喜。那我们先休息一下，第53届电视金钟奖星光大道马上回来。说到了优雅，想必是现在这一位明星他最渴望的事情，因为他今天终于可以轻松优雅的走红毯了。让我们欢迎 Lulu 黄璐子怡，欢迎欢迎。被综艺天王宪哥誉为新生代最具潜力女主持人，她这一次以希望之星与师父焦哥一同入围综艺节目主持人奖。节目以 live 直播方式录制，并结合手机 app 与观众直接互动，打造歌唱选秀节目的跨传媒新形态，也同时入围了非戏剧类节目导播奖。我们预祝露露跟焦哥今晚可以冲出重围，一举拿下人生的第一座金钟奖。好，再来看到，哇，踏上红毯的嘉宾是颜值的夫妻档 Janet 还有 George。 Janet 主持的经验相当丰富，自然大方的风格让她多次获得入围的肯定，不只是第46届的电视金钟奖行脚节目主持人奖的得主，而且隔年呢还跟陈哥搭档就主持了颁奖典礼。那么 Janet 这一回重回金钟舞台是要担任表演嘉宾，据说练了好几个月，会呈现出什么样的成果呢？待会儿大家拭目以待咯。也谢谢她和帅气老公 George 一起来莅临金钟奖现场，是蓬荜生辉。让我们欢迎超级天后露露黄璐子怡。哇，今天穿得相当相当的闪亮。我想先问露露，因为女性的战袍这么多，为什么今天会挑选裤装呢？因为想说，我其实原本也有裙装，但是后来我就觉得今年来点不一样的，就裤装的气势比较不一样。我刚刚看到你在红毯上差点劈腿，劈到你的粉丝那边去。但首先呢，我还是要先恭喜露露一件事情。待会马上可以进去见到阿达咯，很快。雪萱有没有很想他？你真的很棒啊。但是恭喜你也是，你知不知道你有创下一个台湾电视史的记录，你是最年轻的综艺节目主持人入围者的记录。入围就套一句宪哥的话，入围就是入围，得奖才是得奖。哦，真的是老实话，对不对？我以为你要讲 Who care 啊，要加 S。好，那现在都提到宪哥了，是不是跟宪哥还有你的另外一个师父焦哥，有没有什么话在这边先跟他们来说一下？哦，今年，我有媒体联访吗？好，今年我希望焦哥可以得奖，因为他得奖就代表我得奖。然后呢，我也希望宪哥可以再得奖。因为如果宪哥得奖，我也得奖，这样我希望我们就可以大热门明年就一起得奖。大热门真的是大家都希望赶快入围，赶快得奖。那说到要跟师父学习啊，你的焦哥他说，就是万一有都有得奖，他会在台上或台下拉鸡，那你师承他是否如果今天得奖的话，要跟焦哥拉鸡？哎，这样画面不好看，这样太危险，飞太远。一个阿达啦，阿达今天又来啊。我觉得那个
就再说啦，因为毕竟他应该在蛮远的地方，因为就不好，就除非我是树姥姥，我拉舌头这样拉去后台才拉得到他。拉过来吗？因为那个焦哥是进那个地势之宜嘛，因为耿如也在台前，然后他已经表演完了，所以我也不好拉到他，所以如果就这个地利之变的话，只能拉焦哥了。所以今天最后想问问你，就是今天你终于可以优雅轻松的走红毯，有没有觉得哦，真的是太舒服，心情很开心，心情非常开心，然后也非常谢谢两位红毯主持人非常专业，然后也辛苦你们了，感谢你的承让，真的预祝你今晚可以得奖哦，里面请。